各位观众好，欢迎收看二月九号的《观天下新闻》，我是李一凡。我们的新闻除了在频道中播出，也会在 YouTube 以及 Facebook《观天下》粉丝页进行直播。观众朋友，你也可以加入荧幕画面右下角的 QR Code 来观看《观天下新闻》。就快要过年了，新北市长朱立伦九号这一天牵着警犬亮相，还发送福袋，并且在市府一楼大厅挥毫写下了"旺来福来"四个字，迎新春。即日起，连续三天下午两点到五点。市府一楼大厅还邀请了多位书法名师，免费为民众刻制画来书写专属的春联，让新北市民大家带着大师们的祝福迎接新年的到来。狗年将至，市长朱立伦今天下午牵着警犬在市府一楼大厅亮相，并且发送福袋，来洽公的民众蜂拥而至，希望可以拿到市长亲手发放的福袋，场面很热闹。哦，巧克力的，谢谢。哦，这个小朋友有。谢谢。市长说：“谢谢，谢谢，谢谢。”啊，来来来来，没卖哦，没卖。刚才看到我们新北市的警犬啊，非常的可爱，但是他们也非常的机灵，非常的勇猛。在我们办案的过程当中，治安的过程当中，我们警犬都扮演了非常重要的角色。那除了警犬，我们的消防犬这几天救难犬。也在花莲的地震当中发挥了平日训练的这样的一个成果作为紧急救难当中非常机灵的我们的消防犬。另外，朱立伦也在大厅挥毫写下"旺来福来"四字，与现场的多位书法名家一同迎新春，并与贵宾一同揭示2018文化走春活动开跑，欢迎民众春节至新北市特色景点走春集好运。我们知道书法是我们传统的艺术，能够透过书法写成春联，带给春联很多很多美的意象，也可以把大家新年的新希望、新的想法写出来。那我们知道下个礼拜是农历新年，是狗年，就是旺年，大家都期待旺来福来，也期待狗来旺，也期待新年非常的旺。朱立伦表示，书法是传统艺术，透过书法写成春联，赋予春联很多美的意象，也让大家可以写下新年新希望与想法。现场除了书法名师，也有小朋友、新住民及外籍生一同振笔挥毫，预祝新年狗来旺，将祝福传达给每位民众。即日起连续三天，下午两点到五点，市府一楼大厅邀集多位书法名师，免费为民众刻制画专属春联，让大家带着大师的祝福迎接新年。谢凤良市府长报道。